万人的印象故是食牛湖上水高，原血食牛湖上水高，作者原血。食牛湖树洞庭，下水玉碗分山青。山为尊，水为鸟，酒徒历历做洲岛。中风连日作大浪，不能贵人运酒访。我持中瓢做芭丘，足饮数作一扇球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